团 aespa 近期正展开世界巡回演唱会，日前台上就出现一段爆笑小插曲。只见影片中 Platina 唱歌唱到一半，突然看着台下捂嘴大笑，然后马上叫 Winter 一起看，接着两人笑到东倒西歪。原来是两人看到台下竟然有粉丝带自制的宁宁光头应援版，而宁宁最后也看到了这个应援版，并露出一脸超无言的表情。片段曝光后，粉丝们看了全笑翻留言， Platina 跟 Winter 无情嘲笑好坏，但真的太好笑了，我看到肯定也是大爆笑，太有趣了。